时间呢，我们占卜时间，我们是子时不占卦哦，子时不占卦，就是23点到1点不占卦。然后我们占卜的地点呢，如果你在台湾占卜，就以台湾的时间为主；如果你在美国占卜，就美国当地的时间为主，了解吗？就看你占卜的时间点是哪一个国家，你就以那个国家的时间点去算 ，OK 哈？了解。哦，好。然后我们看一下课本，我们现在教复刻牌占，我现在教复刻牌，复刻牌占，复刻。我要拿出一副复刻牌，我要拿出一副复刻牌，有没有？复刻牌，复刻牌不是有4个花色吗？它有4个花色嘛？对，对，它有，我看一下哦，它有这个颜色：方块、梅花、黑桃、红桃，4个花色嘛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一副牌有54张牌，对不对？我们一副牌有54张牌，然后我们只要1到8的数字就可以了。我们只要1到8，我们只要1到8的数字就可以了。不用管花色嘛？对，那总共4个花色嘛。然后我们只要1到8，每个花色，比如黑桃，我们只要1到8的黑桃，不，红桃只要1到8的红桃，黑桃只要1到8的黑桃，就是我们只要复刻牌的1到8就对了，其他的10、11、9、10、11、12、13鬼牌都不要，没有？哦，了解吗？了解。我们一副牌不是54张牌吗？然后只要每个花色的1到8就可以了，因为我们总共我们卦不是8乘8 64个嘛，8864嘛，对，所以我们总共有64个卦嘛，我们有64个卦。我看课本的第8页有没有？这边不是有64卦数数件表吗？对，所以我们总共有8864卦，最后一个是坤为地卦嘛，所以我们总共有64卦，有没有？乾卦、离卦，乾兑离震巽坎艮坤嘛，这边一样，乾兑离震巽坎艮坤，所以8乘以8，所以64，所以我们总共有64个卦。因为我们有64个卦，所以我们需要用复刻牌要1到8。1呢，如果我们抽到是1，就代表是乾卦，没有？如果我们抽到8呢，8就代表是坤卦，没有？乾卦不是天天数不是1吗？不是1乾吗？对，是8卦，对不对？所以抽到数字是1的话，就是乾卦；抽到8呢，它卦就是坤卦。然后如果你抽到数字是2呢，就是兑卦；抽到3呢，就是离卦；抽到4呢，就是震卦；抽到5呢，就巽卦；抽到6呢，就是坎卦；抽到7呢，就是艮卦；抽到8呢，就坤卦。1就是乾卦，1就是乾卦。只要1到8，1到8就可以了哈。好。然后我们开始教复刻牌占哈，就是说我们的占卜当下，我们要主题嘛，我们要占卜主题，就是说这边是我们给你的表格嘛，对不对？那表格上有附。这边没有先天卦句，因为我们一开始学习对卦还不了解，所以我在旁边有附嘛。这边到1乾、2兑、3离、4震、5巽、6坎、7艮、8坤都给你们的嘛。
对。然后看这边有时间序嘛，子时23点，时辰数是1，丑时1点到3点是2，寅时3点到5点，时辰数是3，卯时5点到7点，时间数是4，辰时7点到9点，时间数是5，巳时9点到11点，时辰数是6，午时11点到13点，时辰数是7，未时13点到15点，时辰数是8，申时15点到17点，时辰数是9，酉时17点到19点，时辰数是10，戌时19点到21点，时辰数是11，亥时21点到23点，时辰数是12。然后我们拿这是一张表格，所以这边有个占卜主题，比如说我们可以占那个台风占有没有？看一下，中台台风要铺台的嘛，北基桃25度到台湾降嘛，本次宣布，这是它的路径图嘛，它预计好像26、27是影响台湾最大的嘛，所以我们可以根据这个标的物去占卜嘛。那我们看一下哦，我们就可以开始我们就拿出这张纸有没有？然后用复刻牌嘛，因为总共32张嘛，对不对？我们可以洗牌，我们可以问中台台风那个台风名字，然后对台湾未来动向影响如何？所以我们这边写台风占嘛，台风占。问叉台风有没有动向？对台湾的动向对台湾影响如何？动向对台湾的影响如何？要注意什么？这是它的标题嘛？它台风的动向对它影响如何？要注意什么？就是台风占。然后我们可以开始洗牌，有没有？你可以开始洗牌。我要抽两次哦。我们要洗牌。我开始冥想，它动向台风对台湾的影响要注意什么？我就开始洗牌，洗完之后，随便你抽出第一张指上卦，再抽第二张，就指下卦。所以我们可以得出2组数字，4跟2，我们可以得出4跟2，4跟2这2组数字。4呢，第一张是指上卦的数字是4，上卦。2呢，这是下卦数字。有没有？占卜主题有没有？台风动向对台湾影响嘛？要注意什么？然后得出数字是4跟2。然后我们这边不是有11元嘛，时间嘛，占卜当下的时间嘛。我刚才是9点21点40分占卜，所以我们这边写11元时间嘛，占卜当下时间7元。我们一般现在不会写国历啊，叫民国112年、12年，我这样写都要回归国际化嘛，看国际接轨，所以就写2023年，有没有？这边写2023年7月24日，时间呢是21点40分占卜当下。然后我们把西元呢转换成农历，有没有？农历这边写农历，农历。现在这个农历呢，因为我们现在手机很方便，我们直接上网查就可以了。可以上网查没有？我上网看一下哈。农历，我们打农民历有没有？然后点进去，打这个万年农民历点进去有没有？我看一下，现在是我们看一下，今天是7月24号，就在这边嘛，7月24号。然后我们要的是这个，这边不是有个阳历吗？2023年7月24号嘛。然后农历的是2023年6月7号嘛。我们要的是这个干支有没有？癸卯年己未月癸未日，我要写的是这个天干跟地支嘛。今天是国历的2023年7月24号嘛，然后农历是2023年6月7号嘛。我们要的是这个10天干跟12地支嘛，所以我们要的是癸卯年
己未月，癸未日，我们要这个，我们把它写上去。这是癸卯年，己未月，然后癸未日，我把这写上去哦。癸卯年，己未月，癸未日，当然这样时间是21:40嘛。我们看这边的时辰数有没有21:40在这边嘛，属于亥时嘛，对不对？亥时，所以我们这边写亥时。所以我们在这边农历写癸卯年，己未月，癸未日，亥时，有没有？亥时。这边是占卜主题，然后这边是我们占卜用复刻版得出4跟2嘛。然后占卜当下时间，西元是2023年7月24号21:40，把它换成农历，这查表，Google 就可以知道。癸卯年，查万年历有没有？癸卯年，己未月，癸未日，亥时。然后这边不是还有开始装卦嘛？我们开始装卦，这边不是有本卦、复卦，还有变卦。卦、复卦、变卦。第一个，这是我们占卜主题嘛。第二个是时间嘛，我们把时间装上去，时间。占卜当下的时间写上去。第三个，我们开始装卦嘛，可以装卦。装卦有没有？我刚才不是有装到2个数字嘛，4跟2。4呢，我们看到4呢，代表是上卦嘛，上卦数字现在是什么？乾、兑、离、震，所以它上卦属于震卦。所以我们写上去哦，上卦是震卦，你把卦写上去，它是震卦。这属于上卦。上卦数是4嘛，4代表正卦嘛。那下卦呢是2，下卦数字2没有？乾2嘛，2是兑嘛，兑卦。这是下卦。所以我们把卦抓好了。上卦是抽出第一张是4嘛，4代表的是正卦。2呢？代表下卦，代表是兑卦。我们卦是由2个卦所组成的，单卦所组成的，所以上卦是正卦，下卦是兑卦。然后我们开始教，我们现在叫什么？我们叫变爻。什么叫变爻？变爻。变爻的口诀是上卦数字加下卦数字加时辰数。什么叫变爻呢？变爻顾名思义就是由阳爻变成阴爻，或者是由阴爻变成阳爻，就叫变爻。变爻先认识一下，变爻就可以阳爻变成阴爻，或由原本的阴爻变成阳爻，就是变爻，这是阳爻变成阴爻，或由阴爻变成阳爻，就叫变爻。没有？然后我们看一下什么叫变爻，然后看变爻，现在上卦数字，现在上卦数字是什么？4嘛。那上卦数字是4，加上下卦数字是2嘛，这是加2，加时辰数，它占卜当下是亥时嘛，亥时的数字是什么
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，亥时辰数是12嘛，所以叫12，所以写12。亥的时辰数是12，所以我们的4加2加18总和是多少？6， 18，总数是18，对不对？18，对不对？上卦数字加下卦数字加时辰数，总数是18。然后记住，我们的卦是由2个单卦所组成的嘛，所以它有6个爻支：1爻、2爻、3爻、4爻、5爻、6爻。所以我们卦都由2个单卦组成的，每个卦都有3个爻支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所以它有6个爻支。所以这边18呢，我们会18除以6，因为6有6个爻支嘛，1、2、3、4、5、6个爻支，所以18除以6，3、6、18余零。这边的余零呢，代表整除嘛，代表余零代表这边代表是第6爻打勾，这第6爻是它的变爻，第6爻是它是变爻，这种第6爻会打勾，第6爻是变爻，或者上卦数字变爻就是上卦数字加下卦数字加12，上卦数字加下卦数加时辰数的18，那除以6嘛，所以余零。或者你这总共总数18，你可以用除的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，所以第6爻打勾，因为变爻嘛，勾了没有？现在第6爻是阴爻，没有？阴爻它变卦嘛，所以阴爻到这边变阳爻，没有？阴爻变阳爻嘛，变爻这就是阴的变阳的，阳的变阴的，所以现在第6爻打勾，所以第6爻是变爻，第6爻是变爻，所以现在阴爻到这边就变阳爻，下面的1、2、3、4、5的爻支不动有没有搬过来？不动的搬过来没有？就不动的把它搬过来，就这个变嘛，变卦嘛，本卦变卦嘛，所以第6爻打勾，这边是阴爻，到这边变阳爻没有？下面的1、2、3、4、5就不动，1、2、3、4、5不动的搬过来。所以变爻就是上卦数字加下卦数字加时辰数，所以这边是4跟2嘛，所以4加2，时辰数量是亥时是12嘛，所以加12，总数18。因为它总共我们每个卦都有2个单卦所组成的嘛，所以18除以6余零嘛，零就整除，就第6爻变。如果它是余一呢？就第1爻变，第1爻是变爻。余2呢，就第2爻变爻，余3就第3爻变爻，余4就第4爻变爻，余5就第5爻变爻，余零呢就整除，就第6爻是变爻。如果这边 OK 的话，你就这样教互卦，互卦有口诀有没有？互卦有口诀，我们要装互卦的口诀，它一样分了上卦跟下卦，上卦。下卦，互卦的下卦，是本卦的2、3、4爻，是本卦2、3、4爻。互卦的下卦，是本卦的2、3、4爻。互卦的上卦，是本卦3、4、5爻。先记住它的口诀：
互卦的下卦是本卦的2、3、4爻，所以这边2、3、4呢，这边的2、3、4，互卦的下卦这边卦呢是本卦的2、3、4，所以这2、3、4会搬过来，有没有？所以这边2、3是什么？阳、阴、阳，双方这边我写阳、阴、阳。互卦的上卦是本卦的3、4、5爻，互卦的上卦是本卦的3、4、5，所以这3、4、5是什么呢？这是3、4、5，把它搬到这里来，有没有？3、4、5，阴、阳、阴嘛，所以它是阴、阳、阴。这个下礼拜会重新来教，会重新再上课，所以我们记住口诀有没有？互卦的下卦是本卦的2、3、4爻，互卦的下卦呢，这边卦是本卦的2、3、4，所以阳、阴、阳没有，阳、阴、阳，所以搬过来是离卦。互卦的上卦是本卦3、4、5爻，3、4、5，阴、阳、阴，就坎卦写过来。就是坎卦，就是坎卦。其实用这部分 OK 吗？我们下礼拜会重新再上过这一部分，因为今天先装卦。可以。可以哈。那我们现在知道卦，本卦长这样子，互卦长这样子，壁卦长这样子，我们要知道它的卦名嘛，所以我们看课本。看课本有没有？我们翻开课本的第8页，我们翻开课本的第8页有没有？这边不是有64卦数数件表吗？有没有？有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哈。现在是，我们现在看本卦，看它是什么卦名。好，再缩小一点。在本卦上卦是正卦，这是正卦嘛？上卦这样是正卦，下卦是对卦，没有？上正下对。你看上卦是正卦，对过来这里。现在上面的卦象是正卦嘛？跟符号刚才一样嘛，是正卦。下卦是对卦，所以我们可以这样对：上卦是正卦，下卦是这边是上卦嘛？这是上卦，这是下卦，下卦是对卦这里。然后把它对交集过来，它出现什么卦名？26雷泽归命卦嘛。上卦是正，然后下卦是对，这过来不是雷泽归命卦吗？对，对，所以我们就会写雷泽归命卦，就写雷泽归命，雷泽归命卦。啊，一样看互卦。互卦上卦是坎卦嘛，这是坎卦，下卦也是离卦，上面是上坎下离，所以我们看它卦名什么？看课本的第8页，上坎，上面是坎卦，然后下离有没有？离卦在这里，所以对过来，水火，对，它是水火既济卦，所以我们写水火既济，水火既济卦。这边好，我们看下一个变卦，上卦这是离卦嘛，这是离卦，下卦是对卦，上离下对有没有？所以我们看课本的第8页，上卦是离卦，上离，然后下卦是对卦这边嘛，对在这里，所以倒过来是火泽葵，对不对？上离下对嘛，这卦是火泽葵卦嘛，所以写火泽葵。这是火泽葵卦，这是我们初步的装卦长这样子。